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胡夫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1638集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第七集真人电影的玩具啊，它是 Beast Alliance 的 Optimus Prime， 在反斗城的原价它是449，真的是很贵啊，人民币就是100块钱超过了。那包装盒已经简陋到一个不行，真的就是这样子，然后两条绳子把它绑着而已，我也不晓得这个已经完全没有任何保护作用的外包壳了啦啊，那说明书也是就是塞在这里。那我真的，算了，这个包装盒的部分我们已经抱怨过很多了。光看盒子后面的照片呢，这样是还有那么点架势，尽管看到它有空洞，但是我愿意相信应该不至于太差。那实际上拿到之后呢，发现呢我还是小看了官方。首先的话，以车头正面来说，颇有领袖之正。第三季的 OP 的那个感觉，非常的强壮壮硕的一个车头啊。轮胎的话呢，一共有8个，你有没有发现中间两个轮胎好像怪怪的？对，这中间两个轮胎是假的，只有前后轮胎是真的可以滚动。但它的滚动性呢，说真的也没有很好啊，后面的轮胎呢基本上拖不太动啊。我这个轮胎的话有点卡啊，这样看推它基本上不太动的。那中间两个假轮胎，这真的是毁了我的三观啊！这样你也行啊？上方还有一个备胎啊，然后中间有个裂缝，空洞，后面就是脚掌，完全暴露出来。但是这个我都在可以容忍的范围了啊，因为我觉得反正盒子的外包也可以让我们看得到了。那我比较好奇的是它的人形的可动到底会是怎么样？那应该可以看到啊，它的细节刻画还算可以。那它的一个变形就是先把这个脚从这个地方啊。从这个上方这里把它给抠开来啊，前后分开，然后的话呢，这里打开，往上翻上去，然后两个胳膊的话打开之后的话呢，手臂有可能掉下来啊。它的手的话呢是球关啊，在这里是个球关，我刚掰的时候第一次掰开来，它就直接手就直接掉下来了啊，吓得我屁股尿流失了魂。然后的话呢，把这个整个下半身用力啊，这里要用一点力气才能够整个转下来。然后再做一个腰身翻转，两腿呢可以打开，打开之后的话呢，手臂呢自然转一个下来就可以了。那么呢，这个两片部件到这边啊，按照说明书的说法是到这里就可以了。然后头的话呢，把它给抠出来。啊，我本来以为头会不会有什么联动装置，但其实很遗憾并没有。那么它的这个背部这两个轮胎翻上去就真的做到这里，按照说明书的方法就真的做到这里。那如果你真的觉得太难看了，你要把它往后面。啊，就是可以利用一点塑胶的韧性强行把它推到后面去啊，你可能这样子可能还会再稍微顺眼一点了啊，大家从后面来看就会变成这样。那各位理解一下啊，它的可动的话呢比我想象中还要再更差啊。头部的话是直接不能动的，你看到没有，它这个头是直接粘在后面，但是头雕的话呢倒是刻画的还不错，而且整体的细节的表现的话其实也不算太差，但是可动真的是很凄惨了，只能够手臂这样子360度的转动而已，然后二头肌这里可以转动，那以下就整个是一块零件，所以说它没有手肘的关节。那这一侧的话呢有一把能量刀可以翻出来，好吧，就是有一个武器。但是由于它的头不能转啊，这个二头肌虽然可以转，但是手肘整个是笔直伸直的，所以它基本上也没有什么可动。那更凄惨的是脚真的是只能前后踢啊，啊侧踢也行，但这个膝盖啊是真的不能弯曲啊，这个就真的是让人觉得有点好吧，就我也不想说太多了，反正是我自己买的，那各位知道一下就可以了啊。啊，单从正面这样看的话呢，细节的表现是真的还可以，如果愿意渗线呢、啊、给它补充一些细节还是比较有看头的，变形也比较简单，但是这个也就这样子的吧啊，各位就看一看也就行了啊。那我的话呢，今天因为到街上去逛街的话，我有买了这个啊 Jungle Mission 3 Pack， 这个我已经有入了啊，我尽快找时间给大家拍这一款啊，我最近状态恢复的差不多了啊，可以赶快给大家做节目的更新了。谢谢各位这一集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